嘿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我是希洛 Sino。今天的主题关于宇宙赋予你独特的价值是什么？那今天也是一天非常凉爽，看不见太阳的一天。我很想等待太阳，但是这2天都在下雨，所以呢，就选择这个凉爽的时间来拍摄。那我们今天也是会有3个选项，3组的选项，3组的宝石。当我们清空了所有繁杂的混乱的讯息之后，我们可以开始去感觉，去专注哪一个选项会特别的对应到自己。那现在开始倒数。现在我们来到第1组，你给我的感觉呢，很像这大社会的一股清流。你特别厉害的地方在于呢，你是一个很有想象力、很有想法、思维绝对不差的一个人。只不过很多时候可能你不会太过将自己的想法表达出来，可能你会去想，我为什么要迎合现在这个大环境，而去强迫自己，或者是随波逐流，跟着大环境，跟着现在很多一些平台的规则去走。你会有一种怎么说，艺术家的脾气啊，所以给人感觉呢，你可能是会有一种孤独感，会有一种生人勿近的感觉。尤其是当陌生人想要认识你，陌生人要跟你建立一个关系，会让他们感到你是很难聊的类型。但是呢，你不一定是抗拒那个人，可能说不怎么擅长聊天，因为即使想法很丰富、很有想象力的人，也不一定是一个聊天高手。而且在整体里面呢，你给我的感觉是非常的矮，非常的内向的，也让我感觉很多时候，如果一个人或者是一些事物让你感到他们所表达的东西，他们的思维是比较表面的，可能说比较肤浅的，很容易会让你感到厌恶。只不过呢，在整体看来，目前呢，你可能还没有将你的独特价值这个潜能完全的发挥出来，可能你还没有找到你特别喜欢做的一个职业、一个岗位，或者是还没有什么东西能将你这一个价值或者是潜能给激发出来。所以宇宙赋予了你独有的潜能，但是目前来说还没有完全将这一个潜能转化为价值。因为我们说的价值就是比如说会让你感觉到有成就，或者是有贡献感。这些成就感和贡献感不一定是因为物质上或者是资本上的，也可以是你的心灵上。比如说今天你给了一个建议你的身边的人，然后他们对你的建议赞不绝口，觉得你的建议是对他有很大的帮助，
你受到了巨大的认同，然后这个认同呢，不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的是你发现你的潜能发挥了那个价值，你发现其实你是一个连自己有时都没有想象过是一个很棒的人。这时候呢，你内心会有一种贡献感油然而生。这种贡献感，而不是说，我为了去获得某些东西付出的贡献感。所以宇宙已经暗示了你拥有的潜能，只是看你要怎么去发挥，将你的潜能转化成价值。可能你真的对于现在的大环境，就是让你感到可能某些东西、某些事物，让你感觉是很庸俗的，你不想去跟随他们。但是我相信，如果你是真的很希望找到发挥你价值的一个地方，而你这一个信念感也非常的强烈，你一直在寻找着、思索着，天使还有宇宙都会听见，他们也会为你寻找这一个属于你的舞台。所以希望呢，你不要太过厌恶目前你所遇到的事情，尝试跟这个世界开始做一个连接，尝试将自己的想法，将自己的想象力，你想发挥出来的东西，比如说非常用到想象力的，或者是需要很多思想上面的运用的工作，有画家，有小说家、音乐家，或者说自己做一个自由的自媒体，只是自己想定位在哪里。这个世界绝对是有你的容身之处，所以请不要担心。我们只是需要找出我们的一个方向，我们想要将我们的想象力放在哪里。不要灰心，可能曾经你有发挥过你的潜能，但是呢，遇见了不对的平台，让你感觉到有一种丢失感，有一种坠落了的感觉，失去了机会的感觉，所以可能会感觉到那个状态是有点颓废的，就好像我们的宝剑十逆位，被10把宝剑固定着，动弹不得，也不懂如何反弹。还有则是我们很多时候呢，都有多有少希望被认同。当我们不被认同的时候，我们的心里也会感觉非常的难受，感觉自己毫无价值。所以请在现在开始，将这种渴望被认同的感受先放一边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们清楚自己想要在什么地方发挥我们的价值。我们要继续的深入我们的内心，找到我们最初其实想要做什么，真正的将自己的想法写下来，不要丢失心里的小孩，不要因为不被受认同，就感觉自己毫无价值，而失去了心中的小朋友。
整体来看呢，我觉得你目前的状态其实并不坏，你想要走的路呢是可以走的，只是我们还是真正要把自己所想的事情执行出来，我们才可以知道整个画面的架构是怎么样的。比如我们只空有想法，但是我们没有把它真正的展现出来，那我们我们的基础，我们的基本功永远都不会提升的。而在那个领域，我们的知识，我们的认知也不可能会扩展。所以将你的潜能最巨大化的，就是尽量的，不管是你觉得感觉尴尬又好，感觉是无趣的，自我感觉是很不好的都好，记得先勾勒出线条，我们才知道最终它是好还是不好。不要失去自己的个人特色，不要因为渴望被认同而丢失了自己的内心。我们最后2张的大天使牌呢，记得你是谁，所以不要丢失自己，继续往这条路前进，继续保持着自己。还有转换职业，转换职业呢，我们不一定是真正的要辞职再奔向其他的平台，而是呢，我们真正的知道自己的心要如何去做，我们的心从模糊、从迷惘转换成更清晰、更加有力量了。所以希望你可以真正将自己的潜能真正的转化为属于你的价值，找回你心里的小朋友，而不再是灰蒙蒙的。祝福。现在我们来到第2组，水蓝色的宝石。整体来说呢，你给我感觉是一位完美主义者，同时呢，也是悲观主义者。你有独特的潜能，但是它不一定转化成了价值，因为很多时候呢，你容易在做抉择或者是下判断的时候犹豫不决。这种犹豫呢，是你觉得自己的作品，自己所带出来的东西有瑕疵，还有缺陷，也可能是因为忍受不了有缺陷的事物，所以很多时候你的潜能很难转化成价值。整个牌面会充斥着不满和忧伤。过度追求完美呢，也给自己带来了很多很重的压力。可能说，我知道我自己不满在什么地方，但是理想呢，是想要营造出怎么样的氛围，现实却跟自己的理想有了落差，有了瑕疵，所以让自己非常的难去接受，还有真正的将自己的一些想法和作品展示出来。所以会有一种，即使你的潜能是很无限的，但是就是有一种停滞不前的感觉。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在我们塔罗牌呢，更多是水元素和风元素。
其实你是一个很有想法的人，但是呢，你对自己的想法和想象力都会有一些严苛，有一些比较多的限制，更偏向于现实主义一些。但是你本身的要求呢，又非常的高，所以往往很多任务项目，可能说你的朋友伙伴呢，都觉得很不错了，可以展现出来了。但是在你的角度呢，你还是会认为不够完美，不够理想，有瑕疵的东西难以让人欣赏。即使说你目前的位置是比同龄的人，或者是在身边，你的位置是相对是更高的。比如说你的职业，你的身份，相对是让身边的人都觉得很不错、很有成就的一个人。但是在你自己看来呢，你可能还是认为自己也还没有真正的找到自己想要的价值。其实在这里呢，宇宙想要告诉你的是，你已经很好了，记得不要将自己逼得太紧，记得放下一些过于执念的事情。其实你还有一方面很强大的一个潜能，就是你的耐力、你的坚持力是比一般的人还要厉害的。但也因为耐力、坚持力太强了，你的执着，你的对某些事物的执念，也会比常人更加的多，更加的大。很多时候呢，价值不一定是展现出来的东西。目前的你呢，其实更需要的是你的心灵，在你的心灵上真正的发现，将你的潜能转化成价值的能量。因为整体来看呢，尤其是我们看雷诺曼，我相信这组的朋友，其实很大部分呢，你们的成就都已经是很不错了，但是可能心里还是有一些空空的感觉，所以才会希望呢，想看看大众占卜的一些主题去寻找。就是答案一直在你的心里，尤其是我们之后这2章，一个人习惯了一个模式，并不是一件很容易一朝一夕就能改变的。我们需要花更多的时间，不断的去寻找和探索，到最后呢，我们会发现这件事情的全貌是怎样的，这件事情的真相是什么。那个时候，我们不在于执着于自己的作品、自己的想法写下来的想法是有瑕疵还是不完美的，我们不在于太过于执着这些事情。因为其实在这一个世界上，没有绝对的完美。绝对和完美呢，对我来说是一个形容词，但它不是一种事实。就是比如讲，我觉得你的作品很好看，即使有瑕疵，我还是想形容它是完美的。它不是一个真的呈现出来的东西，而是一种形容它的那个意思。所以过度的追求无瑕疵的完美的东西，最终可能会让自己感觉到更加的累，更加的迷茫。
即使自己的成就不凡，但是却感觉内心的空洞、不坚定。其实你已经走在了对的方向。如果说是外在的价值呢，你已经实现了。但如果说你心里还是非常的空，那一定是有一些东西还在缺失着，那就是内心的价值。当你的内心真正的找到这份价值，你的潜能可以发挥到最大化，你也不会再有一种特别的忧愁、不满和特别焦虑、压力。很多时候，我们可能总是问自己：我要做什么？我要如何去做？如何去展现？但我们可能忘记了问自己：我还有什么？就好像我们的圣杯五一样，只看到眼前倒下的3个杯子，但是忽略了，其实我的身后一直都有非常强大的力量。而我们的大天使牌呢，也有提醒着我们，去好好的走自己目前想走的路。只要是一直重复着，在你的身上重复着出现的感觉，你觉得是对的，那就走下去。不要太执着于眼前的事，或者是完美无瑕的事物。一切都有它的秩序去推动着，所以不用那么的担心，不用那么的忧愁，只要一步一步的走下来，有一天你会获得你想要的东西。你会因为时间不断的前进，自己不断的调整，而看见不一样的风景，也是事情的真相。祝福。现在我们来到第3组红宝石，不管是在哪一种牌呢，都可以看见呢，你目前的情绪是非常的混乱，心里有很多很多繁杂的讯息，可能说让你头疼的讯息堵住了你的心灵，让你感觉没有办法真正的去静下心，好好的去做一个决策、抉择，是一个很好的时机，好好的整理你的思路了。也给我感觉呢，大部分的孩子，选这组的孩子呢，可能目前你们在自己的平台，在自己的状态，是很压力和焦虑的，很想要离开，很想要获得自由，不管是个人还是财富的自由，都是特别渴望的。在自己的心里、脑海里，也是有非常非常多、非常乱的讯息，但可能因为呢，我们没有好好的审视，没有好好的整理思路，我们可能就是想到了，然后默默的放在心里。也可能呢，这一组的孩子因为心绪特别乱，睡觉也很难睡得好，即使睡着了，但是没有办法真正的深度睡眠，会比较多梦。而宇宙赋予你独特的价值是，你很容易吸引别人帮助你，你的贵人运其实是很强的。如果说你是一心想要赚钱，那对你而言呢，也会更容易吸引金钱过来你这里。
你的贵人运和金钱运其实是很强的，但是可能你最近遇到了一些问题，或者是你需要面临人际上的问题，面临一些处理任务项目的问题等等，而能力越大，责任也就越大，也可能是这样子，会让你感觉喘不过气，会想要拆伙，或者是转换平台，也或者是暂时让自己停下来休息休息。因为有时候我们本身可以吸引到很多人都羡慕的东西，但是这些潜在的问题也只有自己知道，而雷诺曼所给的一些讯息则是我们很需要去深入的剥开自己的心，一层一层剥开自己的心灵，去寻找真正使我们特别焦虑和压力的源头是什么。我们要去好好的将这个源头给释放掉。如果呢，一直让我们焦虑压力的源头不断的扩大，而我们呢，依旧是没有任何的调整，那即使我们的贵人运和金钱运再强，我们也觉得这些是一种负累，是一种攻击，是一种伤害。所以是时候将自己的心灵和思绪好好的做一个清理，做一个净化，像是大天使麦达旭的净化脉轮。或许我们不用真的是一刀一刀脉轮的去净化，而是我们真正要做的是去好好的让自己平静下来。当一个人越平静呢，思绪和兴趣会越清晰。你有什么事情可以让你感觉很平静的、很和谐的？比如说一些简单的冥想。如果说呢，你真的是对脉轮很感兴趣，那可以去报名去学习如何运用冥想净化我们的七大脉轮。而生命的回顾呢，也是希望我们找到那个让我们感觉不平衡的源头。我们需要让自己找回平衡。虽然你的价值呢，你独有的价值是特别让人羡慕的，甚至是嫉妒的，但是很多时候呢，这些苦只有自己知道。而因为你的价值可能也牵扯到非常多的人事物，所以不是说自己想停就可以停下来的。所以我们会看到，你即使再乱，但是也不敢随便的去做一个调动。最后呢，不要太担心，我们一步一步的来，先将你的思绪和心绪好好的清理和释放。当我们的思绪没有那么的混乱的时候，我们才可以真正审视我们内心的非常压力的源头来自哪里，如何将这一个已经滚成大雪球的压力、焦虑、负能量好好的释放出来，去检视你的生命，决心去改变或治疗任何不平衡的部分。所以审视内心呢，是这一组的孩子非常重要的功课。什么东西需要放下，什么东西
应该好好的珍惜，去将你的价值最大化的发挥出来。也希望目前呢，你所被堵住的心灵，可以真正的释然，可以真正的找回你自己。也愿你变得更有勇气，去尝试你想尝试的事情。请相信你自己，不要被现实层面很多的事物给捆绑着自己。你拥有你想要的选择还有道路，你一定会获得属于你的自由的。祝福。感谢看到这里，希望我们真正将自己的潜能发挥出来，那价值自然就会启动。不管我们是否天生拥有异于常人的能力，但是当我们运用我们的潜能去做我们想做的事，走我们想走的路的时候，总是会遇到挑战或者是挫败的。所以不要放弃，不要怀疑自己，你一定可以将你的潜能最大化，转化为价值的。那在最后呢，大众占卜可以作为参考，也请收下我的祝福。我是你的占卜师希洛，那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